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墨。不知道大家是否有过这样的体验，就是有时候早上起床之后会咳痰，而且痰里面还会带有血丝。虽然痰中带血有很多种原因，但是像我们平时出现这种情况，大部分都是这个肺阴虚导致的。肺阴虚主要会表现出有干咳、痰少、咽干口燥、手脚心热、舌红少苔等情况。那么有什么因素会让我们这个身体的环境发生改变，从而出现肺阴虚的情况呢？其实风寒暑湿燥火6种外感并邪入侵身体，还有五志、怒喜思悲恐情绪问题，时间久了都容易在这个体内化热伤阴。还有本身就这个体质虚弱，或者是饮食不规律，经常吃肥甘厚腻的食物，这些也都会帮助湿，时间久了也会加重这个体内的热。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个中成药百合固精丸，是一种补益剂，就有这个滋养肺肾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主要调治肺肾阴亏虚火上炎导致的咳嗽气喘、痰中带血、咽喉燥痛、头晕目眩、午后潮热、舌红少苔等症状。临床上虽然常用于治疗这个肺结核、慢性支气管炎、慢性咽喉炎、自发性气胸等疾病，但是对于平时这个肺阴亏虚、痰中带血丝的咳嗽还是绰绰有余的，但必须要注意，一定是肺阴亏虚引起的才行。总结来说，这个方的这个配伍特点有2个方面，一个就是为了这个滋肾保肺，肺和肾是水的上下源，而且肺为水中的上源，所以在治疗的时候是要上下兼顾的，里面既用了这个生地，也用了熟地，就是因为用生地来凉血滋阴而清心肺的同时，也用这个熟地来补肾阴。第2个方面就是为了滋养的同时兼顾凉血止血、宣肺化痰的作用，但是要注意，平时不要吃辛辣刺激油腻的食物，也不要喝酒吸烟，悲伤肺也不要过于悲伤，防止吸入这个油烟粉尘。做饭的朋友可以戴个口罩，养成好的作息习惯，早睡早起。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了，你们辩证不清楚的可以点头像进去，看能不能留言私信，看到都会回复，可以顺便转发收藏一下，再加个关注，让健康与我伴你同行。